近好像同一个办金华城的检察官才开始风风火火的把超司过去的这些委员们早就已经讲过不多少次，讲到烂掉的东西才开始要进行侦办。我们不知道1年过去了。到底为什么1年后才开始办这件事？然后呢，风风火火的把传说中的这个秦雨乔找来哈，结果呢找完了之后才发现，后面还有一个神秘的女儿，一人分饰3角哈，她的吴姓女儿吴小姐。然后结果人现在听说还在日本，还没有回来。然后再来包含这个亮彩生技负责人哈，然后还有这个畜产会的专员跟亮彩的员工哈，各自呢200万、100万、50万、30万交保。这个会不会是检察官办案的天花板？委员直接先说明一下。我简单讲啊，拖了1年多，对，办出这种正事，打假球，没什么好说的，真的。之前我们在追的时候，我们追问的事情是上亿的鸡蛋采购，可以不用签约，然后后来发现上亿的鸡蛋采购。甚至连公司都还没成立，对，连公司都还没有成立就开始搞了，对，然后用这个可以用吗？可以。主持人这个借我一下，借你，用人家的牌，用人家的牌从海关进来，对，然后用一家事后才成立的公司负责收钱，负责收钱的这个秦雨乔。从去年开始很神秘，讲了半天，他就是一个人头。上亿的标案，没有合约，甚至公司都还没有成立，就可以放行，钱就可以拨。然后我们的检察官现在在办案说，这个最可能的，是一个专员，是一个专员，一个专员就可以指使我们上亿的经费，好像用 LINE 就可以下订单，还没有评选机制，然后呢，成立签约呢，都只是靠一个吴小姐。这不是打假球，什么是打假球啊？没有，所以我说按照呢大家办金华城的逻辑那林聪贤。当时不是一下子一溜烟屁股就走了，是啊。可是问题是，那时候鸡蛋的事情搞得风风火火。对。除了陈吉仲以外，另外一个关键就中央畜产会的董事长林聪贤嘛。可是林聪贤，因为人家是新潮流的，新潮流这个新潮流的，新潮流在台湾走路是有风的，对，还在横着走，八股就囧了。所以那时候鸡蛋的弊案出来。林聪贤从来没有出来讲过一句话，一句话都没有，完全不用面对媒体，然后他就静悄悄的把中央畜产会的董事长就辞了。问题是现在不约他吗？他难道不知情吗？按照你们指控柯文哲的这个逻辑，林聪贤会完全不知情吗？然后陈吉仲会完全不知情吗？然后现在你让人家最感慨的是，这个东西出来了以后，民进党的绿媒，加上民进党的立委，是一片噤声，仿佛在他们的世界里不存在这个事。当初我们在追弊案的时候，他们是怎么样在抹黑攻击我们？怎么在侮辱我们？说什么党人财路啊，拜托，这种贪赃枉法的事情，你民进党一路护航到现在。然后去追杀一个，现在把他压了半天也找不出金流的柯文哲。我真的觉得这太双标，尤其呢，现在呢，你有看到有任何超司的内幕消息透过特定媒体放出来吗？好像也没有，特定媒体去以检廉的口吻、检调的口吻去操作这一波司法的侦办，好像也没有。然后再来就是当初呢，我们声唤说这个超司要赶快办为什么一年过去了没有动静？吴思瑶身为执政党的立委，竟然还骂我们说我们是在为蛋救柯，是好像一副自己是北检发言人一样你们在为蛋救柯，我们指控的是北检双标，结果你民进党的立委跳出来帮北检讲话，然后讲完话之后，好，现在办啦。办完之后嘞，他又跳出来说：“哎呀，你看我们多公正。”所以我说这个民进党真的是不演了，毫无羞耻心。但是我们还是想要就教一下老师，最后一点时间，
这个办是假动作，那你认为他真的就这样了吗？还是他后面有人刻意在释放什么讯息，告诉大家说我们就是没有双标？我这样讲啦，第一个是这个检察官在这个时间，当他柯文哲的案子，搞得这么大阵仗，搞到现在，搞到一个虎头蛇尾，非常的焦灼，在空转，已经快要搞不下去了。他就在想说啊，戏啊，这样要怎么收？怎么办？然后赶快弄一下超市，觉得我是公平，我超市有在弄。但我再跟大家讲，没有合约，甚至没有公司。对，上亿的订单，上亿的钱，上亿的蛋到了以后数量不用点，也不用品质控管。这样子的约，现在是由一个专员，可以扛这些事情，可以这样做，如果中华民国政府体制是这样运作的话，讲起 key 了了。但以这个案子，以目前北检，这种侦办的双标，我大胆的跟大家预测，就到这里了，没有了，天花板就这边了，没有了，不会再办上去了，没有了。你说我之前讲的那些，我曾经自己去告发的，只要牵涉到绿营权贵的、绿色媒体的，2-3年了，无声无息。这一次办那个柯文哲主席案子，不是泄密泄得这么清楚。我们台北地检署从9月9号，分案，9月16号侦查终结。马上发一个新闻稿，完全没有泄密的事情，三立的那个记者，基于保护消息来源，我们也尊重，虽然他说什么检调养了7年的线，200%的信赖程度的信心，搞了半天，一场误会，三立没有错，北检也没有错。全部都是一场误会。你看他们办案办成这个样子，你还有什么好期待的？我说实在的在现在这个台湾呢，我们还是要很守护我们的民主法治我们珍贵的民主法治。可是问题是现在这个民主进步党深深换的自由民主法治都在被他们破坏当中。你看到刚刚这个司法检调就被他们掌权者手介入，然后。有关系就没关系，反正绿媒就没关系。那如果呢是挑战当权者监督执政党的人，全部呢给我皮绷紧一点你如果也不是当权派的，你也皮绷紧一点所以。